哈喽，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张新特，现在是北京时间的十点十五分吧，呃，就是因为在家里面嘛就很饿，然后想出来说觅点食，然后大家可以跟着我来看看我要吃什么，走、so 嗯。啊，我现在找到一辆单车，然后打算骑单车过去。 然后因为就是路上可能会比较危险，所以我就不拍摄了。我们到了再说吧。Later。OK，我到了。啊，我要去吃海底捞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其实找了这么久，我我我好像就就就其实感觉就最想吃海底捞了。现在就是心里想的就是最想吃海底捞，然后冲呗，走着呗。 <noise> OK，我还是继续去吃我的吧，我饿得不行了。啊、哦，但是我们现在还在等，因为要等很久很久很久，因为我现在很饿很饿很饿。哦，七夕节有人一起来这边过七夕耶！我已经就是找到这家店，了，就是我在排，我在排。等一会儿吧，等一会儿吧，等一会儿吧，等一会儿吧,、да? 吧，等一会儿吧，等一会儿，等，一会儿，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。 A few minutes later，但是现在我已经到了里面了，就等了很久了。我现在非常饿，所以我们现在看怎么点餐吧。我要先看看怎么点哈，我先吃了哈，先吃了哈。呃，这边其实菜已经差上差不多了。对，大家可以就是模仿一下这个啊，就是两个清水，两个锅底，就,就如果两个人吃话，其实就可以这样子。 这样子其实会省钱一点，对然后呢，对，然后我在等那个饭上来，然后就可以去调料嘞。然后我要调料，给大家看看我怎么调料。我的调料真的非常的那个。首先，首先是什么呢？首先要先是，哎，先先放牛肉粒吧。牛、嗯、肉粒。 先放牛肉粒，然后是什么香菜吧？啊不是香、嗯，然后就是这、就是这、就是、酱油吧？嗯、酱油放。里。对，然后蒜泥，大家可以吃点蒜。<了>哎，我我我其实不太爱吃蒜，但是就是可以加，可以接受那个。哎，然后蚝油，蚝油又来一点啊！哦。 哎呦，还、哎、有点多，好、哎、像有点多了，是吧？好、哎、像有点多了，是不是有点多了？哎、有点多了呵呵，不好意思，把一加，就是这个油，这个油给它整点非常的 nice 啦。兄弟，我教你一个很好吃的方法。我没有鸡蛋，我给你一个。 我教你很好吃的方法。首先哈、啊，你要先打蛋、嗯。我跟你说怎么吃哈、啊，这个蛋你有番茄锅吗？啊、太可惜了，你没有番茄锅。我一会儿给你，我一会儿给你蹭一点，好不好？我教你啊，看好了，这个先把它给打散，<laughs> 知道吧？啊、嗯，哎呦。然后就非常的简单。我咋觉对对对。对对 它一打开就跟蛋花似的，<laughs> 就这个吃法非常好吃。我的饭呢？我的饭会什下来？嗯，我一会儿给你整一碗啊，给你整一碗，谢谢。尝试一下啊，哥就不给你们整啊，就给他整一个啊。嗯、离我近，离我近。好意思，没事。这这整啥？不好意思，<laughs> 我印象里面应该是这样子。就是就是嗯、先是加这个，然后。 加一点点芹菜，我不喜欢吃芹菜，可以少加点，加点香葱，还加了一点点花生碎，走，OK，这就是我的成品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看着就非常好吃？我先拌一下，不好拌，等一下。 它真的非常的不好干，要注意安全啊！我要带一下围兜，嗯、这是第一件。哦，我开始啦。好了吃完了，然后。 这两碗饭我现在撑死了，所以是大家尽量就不要浪费，就是我们就是其实这些第二天也可以吃的，所以我们就尽量都打包吧，嗯、我们打包带走吧。哈、嗯、喽！Hello, 我们现在已经出来了，就是今天吃的非常的爽，然后我已经从海底捞那边，现在你们看不到，回来，啊。 虽然已经结束了，但是我现在要呃骑车回家，我就感觉就是吃完消化一下，非常的爽啊！来，我要买一个那个，我要买一个、那个，多少钱？二十五，可不可以？二十五，二十、啊。买过多少钱？啊、买过多少钱？买过了一个。说实话。十五。说实话。十五。再说一遍。你买过多少钱吗？说实话。 这是十五买的，我不信，这是最多十块。十一卖不卖？不卖。我又不过七夕。我不卖？不行就十一。不行。卖。不卖。卖。不卖。快点，我要卖。不卖。我求您了，买吧。不卖。我喜欢这个，你快给我吧。十一，十一。十二。大家做生意都不容易。十块钱买的呢，我们我们搁那。十二不能多了。 那你十二块钱不能多了，兄弟。我们搁那吹半天呢。我跟你说，十二块钱不买拍照去了，走了啊，真走了。走吧。十三。十三最多。十三多给一点。十三最多。十三块四。十三块二。不能多了，好不好？也真不能多了，十三块二。十三块二干嘛呀？十三块三。再加。十三块五最多了，不能加了。 没法加了，好不好？再加点，再加点。那我们十五买的，你给十五得了。五行。那你那那算了吧。十五是吧？啊。十四块五。就是我老婆子，这不是真会说人话，你说你。对，十四块五行不行？一句话行不行？咱就就就十四块五买了，好不好十四块九。十四块六。十四块九。真不能多了，姐。十四块九卖不卖？十四块五行不行？十四块九。十四块六呢？ 给你个，我给你,個,我给你个大的，十五，最大的，哎，十五，十五，十五，哎，好了，走了，拜拜，付钱的来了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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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终于找到了，单车。今天结束了，我要回家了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下期见。 我在北京长的，你北京长的人，北京腔老重了，我以为你北京人呢。老好吃，你真不来一口？真不来？真不来？老香了，下次一定来试试，好不好？你碰不见我，你自己不会捣鼓呀？你自己捣鼓捣鼓呗，你还得我来给你做一顿呗。